有朋友让我推荐好用的电脑清理软件，我想绝大部分朋友第一时间想的都是什么电脑管家或者是360、火绒等等之类的。尽管他们确实可以清理很多流氓垃圾软件，但是用过的朋友都知道，全家桶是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以及时不时给你弹个窗，估计脾气不好的朋友就有点费电脑。所以我们今天分享2款专业的且完全免费、无广告、界面简洁的宝藏级清理神器。我们今天分享的第一款软件叫做 Previsor， 这是一款非常专业的垃圾清理软件。那么它是由法国团队来开发的，从2012年到今天一直是在稳定的更新当中，而且是完全免费的。这边我们可以看见他们非常重要的一个隐私政策，他们是永远不会收集我们的相关信息，你们可以自己来了解一下他们的一个隐私政策。那么首先我们回到它的一个首页，在首页这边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语言来进行一个选择，你在哪个国家就选择哪个国家的一个语言就可以了。我们可以看见下面免费清理器和隐私工具以及清理不需要的一个痕迹，界面呢也是非常的简洁清晰，有兴趣的朋友可以自己来了解一下。那么我们就直接来进行一个演示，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下载按钮，我们可以看见上面写着自2012年来每月清理25万台的一个 PC 电脑，它的一个用户也是非常的多。那么在这边我们可以看见它的一个版本，现在是2022年5月29号，它是发布的一个最新版本。那么我们可以查看一下它的一个往期版本，这边都有历史更新的，可以看见目前呢是最新的一个状态。那么它兼容的系统也是非常的多，我们常见的系统都是能够在这上面找到的。那么下面是他们的一些评分，可以自己来看一下，以及这边的一个操作详情。这边有2个版本，我们下载一个便携版。那么当我们下载完成之后，我们把它放到桌面上就可以了。放到桌面上之后，我们可以看见是一个 EXE 文件，我们双击打开它。那么进来之后，我们可以看见有一个入门，这边是它的一个使用方式，以及在这边可以进行一个语言的选择。然后右上角可以选择一个更新，这个呢就根据自己的使用情况来进行一个选择。我们选中第一个，我们点击下一次，它就会教你如何去进行一个使用。这边大家可以大致看一下。那么这边根据自己的使用情况来进行选择，这边呢我就不详细的教学了。我们返回首页，进入主菜单，点击下一次。那么进来之后，我们可以看见深入扫描、特定扫描痕迹，还有一个不留痕迹删除，以及下面的一些功能，我们基本上常用的就这3个。然后这边可以根据我们的一个设备来进行一个选择。那么这个界面呢做的也是非常不错，我们点击计算机。那么进来之后，我们可以看见上面有一个选择按钮，这边可以选择 C 盘以及 D 盘或者是E 盘都是可以的。这边呢就是根据自己的电脑使用情况来进行选择，当然你也可以把它全部勾选上。这边就可以进行扫描，在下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全选，这边就会全部自动勾上。全选完之后，我们可以在下面选择一个清理后关机，这边也是可以进行选择的。然后开始清理可以打开，然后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扫描，它就会自动帮我们去扫描我们的 C、D、E 盘。这边扫描的过程的话，我就不进行演示了，这边我就取消了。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操作流程。那么我们返回的话，还可以选择特定扫描痕迹。这边可以选择网络活动、旧文件的一个残留痕迹，以及软件使用，或者是在注册表当中，以及 USB 的一个历史记录，都是可以进行一个清理的。那么这些操作模式的话，就跟刚才的一模一样了。这边就是下面对应的这几个选项。流程的话，基本上就是这样的流程。比如说 USB 历史记录，这边它就会自动帮我们去扫描，找到36条 USB 清理痕迹。这边就是我们的往期记录。如果说我们把它全部选中的话，点击清理的话，就已经清理完成。那么第3种方式就是不留痕迹的一个扫描。可以选择一个敏感文件或者是敏感目录，以及清理回收站没有痕迹。那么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操作方式，你们可以自己来稍微研究一下，这边我就不详细的说了。那么第2款叫做极客卸载程序，我们把它可以翻译一下。这边我们可以看见高效、快速、小巧便携，100%完全免费的。那这个极客程序呢，我们之前也介绍过，所以说这边我就不详细介绍了。我们点击这边的一个下载，我们可以看见有2个版本，第一个是自由，就是完全免费的。然后这边是一个专业版，专业版的话我们一般是用不上的，我们选择自由的版本就可以了。这边呢我们个人使用是完全足够的。下面有2种下载方式，第一种是压缩，第2种是切热的一个文件，文件呢也是非常的小，我们随便点击一个下载，基本上就是一个秒下的操作。现在已经下载完成了。那么下载完成之后，我们回到我们桌面上，那么这边也是不需要安装的，我们就可以在我们桌面上看见这个文件。我们打开，这边就可以看见我们安装的所有程序了。我们可以选择我们想要卸载的文件，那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文件，我们可以选择一个卸载，以及强力卸载，以及删除条目。一般情况下的话，如果说你正常卸载的话，我们点击卸载就可以了，它就会自动弹出我们一个卸载程序。那么如果说你要强力卸载的话，我们点击强力卸载，这边直接可以强力卸载。包括它的注册表以及文件夹都会把它进行一个删除。这边可以看见注册表已经选中了，点击完成，这边就已经卸载完成，所有痕迹均已删除。这个呢也是非常的方便。好，那本期影片就分享到这边，这2个专业的软件呢可以配合来使用，而且是完全免费的。所以说，如果说你觉得本期影片对你有所帮助的话，记得点赞关注，我会持续的在这里更新关于网络挣钱以及福利软件分享。我们下次再见，拜拜。